睡前聊历史，每天一个历史故事。今天我们聊的是不杀士大夫的真实逻辑。一提起大宋，大家的刻板印象往往是积贫积弱，是靖康之耻，是岳飞的风波亭。但是如果你把观察的维度从对外战争拉回到内部统治，你会发现一个极其反直觉的现象：宋朝是中国历史上唯一一个没有亡于内乱，没有发生过大规模宗室造反，没有被权臣篡位，也没有出现严重宦官专权的统一王朝。这就非常奇怪了。要知道，宋朝的开国皇帝赵匡胤，他自己就是通过陈桥兵变黄袍加身的，他本身就是一个篡位者。按理说，他应该最清楚皇位是多么容易被颠覆，宋朝应该是一个充满猜忌和血腥清洗的朝代才对。可是，宋朝不仅不杀功臣，甚至确立了不杀士大夫的祖宗家法。这到底是为什么？难道真的是因为赵匡胤心慈手软吗？或者是宋朝皇帝集体信佛，良心发现吗？绝对不是。今天这期节目，我就要带大家拆解一下所谓的大宋祖宗家法。我们要透过那些仁义道德的口号，看到它背后隐藏的一套极其冷酷、精密，甚至可以说是天才般的防内乱系统。你会发现，不杀士大夫，不清废宰相，根本不是为了保护文人，而是为了保护皇帝自己。这是一场持续了300年的最高明的政治交易。要理解宋朝的制度设计，我们必须先回到它的前夜5代十国，那是一个真正的人间地狱。在赵匡胤建立宋朝之前的50多年里，中原换了5个朝代，8个姓氏的皇帝，基本全是武将出身。那个时代的逻辑非常简单粗暴，叫做天子宁有种耶，兵强马壮者为之耳。意思是做皇帝不需要什么血统，谁拳头硬，谁兵多，谁就是皇帝。赵匡胤自己就是这个逻辑的受益者。但是当他坐在龙椅上的那个晚上，他失眠了。史书记载，赵匡胤登基后闷闷不乐。有一天，他问宰相赵普，天下自唐末以来数十年间，帝王凡邑8姓，战斗不息，生民涂炭，其故何也？意思是，为什么这几十年天下这么乱？赵普的回答只有几个字：此无他故，方阵太重，君若臣强而已。这话说到了赵匡胤的心坎里。他最恐惧的就是他的手下会复制他的成功路径。他面临的是一个死局，如果重用武将，武将就会拥兵自重，随时可能黄袍加身；如果不重用武将，谁来保卫国家？在这个死局面前，赵匡胤做出了中国历史上最关键的一次战略转向。他决定设计一套全新的系统，这套系统的核心目标只有一个：彻底终结武人政治，建立文人共治。这就是祖宗家法诞生的底层逻辑。它不是一套道德规范，而是一套生存算法。宋朝最著名的祖宗家法，莫过于传说中赵匡胤立在太庙里的石碑，上面刻着不得杀士大夫及尚书言事人。虽然这块碑的实体在历史上存疑，但不杀士大夫的确成为了宋朝历代皇帝事实上的政治底线。大家想过没有，为什么要定这条规矩？很多人会觉得这是因为宋朝皇帝尊师重道。错，在权力场上，尊师重道值几个钱？不杀士大夫其实是赵匡胤为了防范武将造反而精心设计的一个配套工程。首先，你要削弱武将，就必须抬高文官。赵匡胤通过杯酒释兵权，温和地解除了高级将领的军权，然后他需要一种力量来填补权力的真空，这种力量就是士大夫。但是士大夫就可靠吗？文官集团做大之后，会不会也像武将一样威胁皇权？赵匡胤的高明之处就在这里，他看透了文人和武将的本质区别。武将造反靠的是刀枪，是直接的暴力，一旦成功就是改朝换代；而文人造反靠的是舆论，是朋党，是架空。对于皇帝来说，武将是致命伤，文官是慢性病。两害相权取其轻，皇帝宁愿的慢性病也不能受致命伤。那么为什么要承诺不杀呢？这是一个极具博弈论智慧的设计。如果不承诺不杀，大臣们在政治斗争失败后会怎么样？在汉朝，在唐朝，政治斗争往往伴随着肉体消灭，输了就是满门抄斩。
既然输了是死，那大臣们在面临绝境时，唯一的选择就是铤而走险，勾结武将，发动政变。但是如果皇帝承诺不杀呢？这就给政治斗争留了一个安全阀。你反对我，你输了，顶多是贬官，是流放，是去偏远地区当个知州。过几年风头过去了，你还有机会回来。既然没有性命之忧，文官集团就没有必要去搞鱼死网破的暴力革命。他们会把所有的精力都消耗在无休止的奏折互喷、精益辩论和党争之中。大家看懂了吗？不杀士大夫实际上是将政治斗争无害化、游戏化了。举个最著名的例子，苏东坡。苏东坡一辈子都在被贬的路上，在乌台诗案中，很多人想杀他，但最后神宗皇帝还是守住了祖宗家法，留了他一命。如果苏东坡是在明朝，大概率已经被廷杖打死了；如果在清朝，可能已经被文字狱凌迟了。在宋朝，苏东坡活着，虽然受苦，但他始终没有变成反贼。他对朝廷依然抱有幻想，依然写着西北望，射天狼。这就是这套系统的可怕之处。他把全天下最聪明、最有野心的一群人圈养在一个叫做官场的笼子里，让他们互相撕咬，但绝不让他们跳出笼子去咬皇帝。只要不动刀子，嘴皮子上的仗打得再凶，大宋的江山也是稳的。说完了不杀，我们再来说说不清废。宋朝的宰相制度是中国历史上最复杂的。如果你去看宋朝的官制，会发现一堆莫名其妙的头衔，什么同中书门下平章事、参知政事、枢密使。这又是赵匡胤的一大发明，他彻底肢解了宰相的权力。在汉唐，宰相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集行政、军事、财政大权于一身。这种宰相太危险了。赵匡胤怎么做？他把宰相的权力一分为三，中书门下管行政，也就是民政；枢密院管军事；三司使管财政。这三个机构互不同属，直接对皇帝负责。这就意味着没有哪一个大臣能同时掌握兵权和财权。你想造反，你手里有兵符，但你调动不了粮草；你手里有钱，但你调动不了军队。这种设计极其精密，但也极其低效。但是请记住我们开头的话，这套系统的首要目标是防内乱，而不是高效率。在这样一种分权体系下，宰相变得不再那么可怕，但同时也变得不可或缺。宋朝有一种非常特殊的政治生态，叫做与士大夫共治天下。这不是一句客套话，而是一种真实的权力契约。皇帝承认士大夫的特权地位，士大夫则维护赵家的正统地位。在这种契约下，宰相不再仅仅是皇帝的雇员，而是成为了皇权的防波堤。当国家出现问题的时候，谁来背锅？宰相。当改革失败的时候，谁来负责？宰相。当皇帝想干坏事被骂的时候，谁来挡枪？还是宰相。因为有不杀士大夫的底线，宰相们敢于说话，敢于承担责任。比如范仲淹，比如王安石。尤其是王安石变法得罪了全天下的既得利益者。如果是在其他朝代，王安石早死了100回了。但在宋朝，神宗皇帝始终护着他，让他去冲锋陷阵。等到变法搞不下去了，王安石罢相回乡，安享晚年。在这个过程中，皇帝始终躲在幕后，是一个仲裁者的角色。前台打得头破血流的是新党和旧党。这种党争虽然让宋朝的行政效率低下，但它有一个巨大的好处，所有的矛盾都集中在臣子之间，而不是集中在皇帝身上。老百姓恨的是奸臣，骂的是贪官，但对皇帝，大家总觉得是圣天子被蒙蔽了。这就是不清废宰相的逻辑。宰相是系统的防火墙，只要这道墙还在，火就烧不到皇位。当然，这套精密的防内乱系统是有代价的，而且代价极其惨重。为了防止武将造反，宋朝实行了彻底的义务，也就是著名的兵将分离制度。兵不识将，将不识兵，军队定期轮换驻地，而将领不随军流动。这导致的结果就是宋军的战斗力在面对辽、金、西夏这些游牧民族时，往往显得不堪一击。
因为打仗讲究的是默契，是如臂使指。一个将军带着一群不认识的兵，怎么打硬仗？而且为了防止地方割据，宋朝把地方的精锐部队全部收归中央，组成禁军，剩下的老弱病残留在地方当湘军，这就导致了强干弱治。中央禁军虽然庞大，但养尊处优，战斗力逐渐腐化，地方军队则根本没有抵抗能力。这就是为什么金兵南下的时候能够如入无人之境，因为地方上根本没有能够组织起有效抵抗的军事力量。但是我们如果站在赵家皇帝的角度来看，这笔账是划算的。为什么？因为外敌入侵顶多是割地赔款，顶多是称臣纳贡。对于皇室来说，面子虽然丢了，但里子还在，荣华富贵还在。可是如果是内部武将造反，那就是亡国灭种，全家死光。在亡国和亡天下之间，赵家皇帝非常清醒地选择了防止内部篡位，宁可对外屈辱，不可对内失控。这也就是为什么岳飞必须死。很多人说杀岳飞是秦桧的阴谋，这是只看到了第一层。在宋高宗赵构眼里，岳飞触犯了宋朝祖宗家法里最核心的忌讳，武将拥有了独立的指挥权，拥有了只知有将军不知有天子的岳家军，而且还插手立储这种核心政治问题。对于赵构来说，金人能不能打赢是次要的，岳飞会不会变成下一个赵匡胤才是他最担心的。虽然岳飞忠心耿耿，但作为一个致力于设计防内乱系统的皇族后裔，赵构不敢赌人性，他只相信制度，而岳飞的存在就是这个制度的败笔。所以岳飞的悲剧不是个人的悲剧，而是宋朝这套防内乱系统运行到极致的必然结果。在这个系统里，不允许出现任何不可控的军事强人，哪怕你是救世主也不行。如果我们用历史的长镜头来审视这套系统，你会发现它既成功又失败。说它成功，是因为赵匡胤的目的完全达到了。两宋300年，一共18位皇帝，除了靖康之变被外敌掳走2位，剩下的虽然有的昏庸，有的短命，但皇位始终牢牢掌握在赵家人手里。没有出现像汉朝那样的外戚专权，没有出现像唐朝那样的藩镇割据，没有出现像明朝那样的宦官把持朝政，童贯等人虽然有权，但完全依附于皇权，更没有出现像五代十国那样的五人篡位。宋朝的内部稳定性在中国古代王朝中是首屈一指的，它的文官制度极其成熟，科举制度让阶层得以流动，大量的平民精英进入体制内，成为了王朝的维护者。这种共治的模式造就了中国历史上文化最繁荣、经济最发达、平民生活相对最自由的时代。陈寅恪先生说，华夏民族之文化历数千载之演进，造极于赵宋之世。但是说它失败，是因为这套系统是以牺牲国家整体的生存能力为代价的。他把所有的技能点都点在了防御内乱上，导致防御外敌的技能几乎为零。他制造了一个庞大而臃肿的官僚机构冗官，养了一支庞大而无用的军队冗兵，造成了巨大的财政负担冗费。这套系统像一个精密的温室，把赵家皇室和士大夫保护得很好，但在面对北方草原狼群的撕咬时，这层玻璃显得脆弱不堪。最后我们回到开头的话题，祖宗家法不是口号，而是一套精密的防内乱系统。当我们读宋史的时候，不要被那些仁义道德的表面文章所迷惑，你要看到每一条宽仁的政策背后都是对人性阴暗面的深刻洞察和防范。赵匡胤不杀士大夫，是因为他需要文人来牵制武人，他不仅不杀，还给他们极高的待遇，是因为他要买断文人的忠诚。他不清废宰相，是因为他需要宰相作为皇权的防火墙。他把权力切得粉碎，是因为他恐惧任何一个下属拥有挑战他的能力。这套系统消灭了强人，也消灭了英雄。它让宋朝变成了一个由平庸的精英组成的稳定社会。在这里，没有汉武帝那样的雄才大略，也没有李世民那样的天可汗气魄，有的只是在条条框框里小心翼翼的权衡与博弈。这是一种早熟的政治智慧，也是一种悲哀的政治妥协。
他告诉我们一个残酷的历史真相：在古代家天下的逻辑里，统治者的安全感往往并不等同于国家的强大，甚至有时候为了皇位的安全，必须以国家的虚弱为代价。这就是真实的宋朝，一个在极度恐惧中建立起来的精密的、繁华的，却又脆弱的庞大帝国。感谢观看本期时光 Gamers。如果你也想拾起这段历史的碎片，请在评论区告诉我。我是每天一个历史故事，我们下期见。